民众购买的每一张彩券都会有部分盈余会补助到各县市政府的社福单位，台中市政府就妥善利用公益彩券的盈余补助，推动了食物银行的服务，每个月有上万名弱势族群受到帮助，让他们餐餐有饭吃，不要饿肚子。民众井然有序的排队等待发放物资，这里是台中食物银行五期社区据点，每个月的最后一个礼拜六，分享爱心帮助弱势家庭。袋子里装的满满满，阿妈差点就要拿不动。面条、白米、罐头应有尽有，每一袋都是让一个家庭维持生计的希望。光只有白米就一年就领了2500公斤，啊，其他的还有油盐米，还有罐头、食品、奶粉。仓库里放了一袋又一袋的白米，几乎连站的地方都没有。理事长说，曾有人向他求救，只希望能有一碗白饭，简单的拌上酱油，可以填饱肚子就好。协助的这个主要的对象呢，就是说我们的这个低收入户、中低收入户哦。那除了政府的补助以外，他们可能还有食物的这个需要。台中市政府推动食物银行，借由公益彩券盈余补助，每个月光是在台中地区就帮助将近10000人免受挨饿之苦。那其实大家不知道，我们去购买彩券，除了带给自己一份的希望以外，其实也凝聚了很多社会的这个爱心，这样的一个盈余去投注在我们食物银行这样的一个公益的这个活动上面。民众每购买一张彩券，都有部分盈余回馈给全台各地的社福单位，让弱势族群也能饱餐一顿，继续迎向人生的挑战。东森新闻杨俊伟、陈俊硕采访报道。